到苏宁易购独家冠名播出。是你还没完成好吧？上次。好了，随着马士奇的一声哨响，全场比赛正式开始。这里是由 PP 体育为您带来的中超联赛第23轮，贵州恒丰在主场面对北京中国安的比赛。看看刚刚开场的这脚射门，斯蒂夫啊！哦，这是差点要创造本赛季中超最快进球记录了。没错，先看这球，奥斯托左肋部拿球，个人摆脱扣，连续晃动，选择了远射，打了一脚弧线，这个球有一定的隐蔽性。在中超就感觉踢中超的感觉都完全不一样了。嗯，这个球确实角度很刁，这个球没有能够落下来。张稀哲的打门，这个球稍稍的偏出，角度很刁。因为北中超官队前场也没有真正的高点。这一次左侧没有吹，进球员倒地。没错，但是于大宝这确实是一个上抢的犯规，直接放倒了斯蒂夫。加上直接一个外脚背，哎，脚跟一撩，伊拉维奇一脚爆射，将套套上，奥斯托摆脱，左脚想要传球，还有拿球的机会，外脚背一弹，金泰妍左脚给，看看，哎呦，这样的一次机会啊！之前已经做到了就之前可以拿99分，但是最后捅这一下，自己把自己转晕了，失去了平衡。那帕斯库的场面确实动作反应比较大一些，然后呢，贵州恒丰的球员是这个手势啊，罚出场了。金泰妍在快速的回防，这球送的不错，伊拉维奇打进了。那么这样的话，上半场比赛结束之前，贵州恒丰暂时1-0领先。斯蒂夫，伊拉宝刚给人拉出来去防斯蒂夫，所以张宇这点一旦一漏，身后就是空门。没错，球从他的脚边划过，伊拉维奇跟上倒地的飞铲，将球送进球门，空间出来了。看看。哦，高难度的一脚凌空扫射啊！这球看到了一个开阔的空档，于大宝的防守。哎呦，于大宝啊，这就是我们说吃牌了，这是接下来的北京中国安队后防更大的隐患。没错，还有传中机会。中路头球，球进了，又是斯蒂夫，连续四场对北京中国安队进球，所以才出现了这种情况。对，这个可以说刚才张宇是看着伊拉维奇跳起。整个后防都觉得亚维奇要顶这个球，但是确实也没对他进行 对这两个前锋都没有进行更多的防守，而且队友也拿到，但奥布斯托一转身把球给护在身前，看看个人突破给一顺，这个球稍微深了一点，还有给到后点头球，球进了。张稀哲真的很久没有这种头球，而且跳得这么高的得分了。奥布斯托的个人能力，就这个球跟上一个进球有那么一点点异曲同工的地方。黄玉龙还是刘浩吧？对，这球，我就顶下来，但是伊拉维奇是倒地。好黄牌了，于大宝第二张黄牌被罚下。北京中国国安队场上10打11，而且队长被罚下。对，黄玉龙助跑打门，球进了。霍云博士赶紧把球给掷出去，江涛两个人只能是暂时打一个中卫了。来看这个角球，张稀哲来处理，后点，点球吗？看一下，手球，对手球，巴坎布助跑打门，角度很刁，球进了，3-2，挑球过人，大脚破坏。好了，那么随着马士奇一声哨响，全场比赛结束，最终贵州恒丰是在主场战胜了北京中国国安，拿到了本赛季第4场比赛的胜利。